本土确诊数今天新增了40,263例个案，前三名依旧是在双北市跟桃园。另外呢，中症有52例，重症19例，病末12例。那么接连两天确诊数字都下降，指挥官陈时中直言疫情没有降温，只是因为假日的筛检量少，染疫人数有稍微低估。至于疫情高峰期，大概会落在5月20到6月10号之间，单日确诊数将上看20万例，要等到7月疫情才会走下坡，到时候呢就会考虑把新冠肺炎的传染病等级从第5类调整到第4类，那么到时候也更加有机会解除口罩禁令，但是会从户外空旷的场所慢慢放宽。本土疫情正在爬坡阶段，但连续两天确诊数都不涨反降。9号新增本土个案40,263例，比起前一天还少了4000人左右。指挥官陈时中认为，这不代表疫情降温，而是因为筛检数减少。这有点是，放假的一个效应，那还是一样，可能要旷个2天。不过我相信，这个是稍微低估的一个量。陈时中直言，实际染疫人数应该高过确诊数字，而这波疫情高峰推估会落在5月20到6月10号之间，持续22天。单日确诊数字将有10万、15万、20万这三种可能，要等到7月才会往下坡走，到时也有机会解除口罩禁令，但会先从户外和空旷场所开始实施。而除了松绑口罩限制，7月指挥中心也严拟把新冠肺炎的传染病等级从第5类降到第4类，因为现在要是民众确诊，卫生单位得在24小时内通报并框列接触者。如果降到4类，不止通报时间放宽，也仅需通报重症，能大大减轻行政负担。看到一个高点，那我们才会开始来筹划相关降级的事情，先因应这个积极的上升坡嘛。每天这么大的量的这种通报，第一个确诊跟筛检就会瘫痪到所谓的大医院，第5类变第4类，才能够减轻所有的社会成本的负担。它需要一段时间适应，大概都是2到3个月之内。不少专家认同调降新冠肺炎分级，毕竟确诊数暴增之下，防疫医疗资源更显珍贵，得用在刀口上。记者报道。